哎、欸，不觉得这个照片很惊艳吗？进场就有不一样啊，不对，要女生。嗨，大家，好恶心哦！你们想听女版丁丁的声音吗？刚开服是虐心版，现在是佛心版。正常视角是不是？正常视角，我好像理解了你的理解，我领悟你想要表达的东西了。不要花钱买造型啊！你是不是想要看这种大腿？比美的话，我觉得这游戏最美的职业是枪手，枪手是我觉得最美的。黑丝袜，干啊！我今晚就尬爆这堆纸装，没有加七绝对不停止，有加七就是朝加八迈进。我们今晚没有极限，我装备如果今天全爆，那人生已到了极限。先回避，来加五饰品，直接加五荣誉。没关系啊，你曝光啊，无氪纸纸都可以点出来，我这个氪金的还点不出来，我一头撞墙，直接撞豆腐。欸，这个如果你们捡到这边，记得有技能教官要买哦。如果你练到70级以上的话，记得要买这些技能，一个人物只能买一次。这游戏你只要认真玩，花时间去理解它，你真的可以无氪超越有氪。采矿等级是有战力的哦，这个也是机体哦，课长是不会去弄这个的，你要什么买就好。可是你无氪玩家不能这么海派，所以你这些东西就变成你的必经的道路之一。我们来搞个命中成长，各位观众，直接成。我们去打一下世界网好不好？感觉好像打一下，好吧，打一下好了。福利时间，好，我会不会来不及打？我会不会来不及0.1%？打完一定要0.1%，你才会有奖励。我会不会做白工？不要，最后0.1了，奖励是什么呢？垃圾0.0哦，现在。只要有摸到王零派，哇，好佛，干太佛了吧！那现在这样很爽哎、欸，我刚刚只要过去尾刀当尾刀侠摸一下就有了，来吧，合成，成长 ，Go， 进阶四方形。哎，今天重点来了，命中是优先提升的，我们就给他命中一颗下去，拜拜。三千，我忍住了，我收工了，我没有把这个力道打在桌上，这一切都只是祭品，真正的战斗在后面。上一次花花在这舞台上捐躯了，这一次换我在舞台上来。点装时刻，我们先全部安定装，我们先公平，凡事求一个圆。你们点装大师的流程是不是五在七在九没问题嘛？是的话，帮我点个一，不是帮我点个二。零，你们打零是指没有吗？来吧，我们先不管了，第一个七搞不好，好的开始是成功的一半，会不会有加七呢 ？Go， 悲哀的开始也是成功的一半。是谁跟我说金字塔？谁说好点的 ？Nope。啊！啊！我农了两天了，你不会这样对我吧？半农分身很累啊。六七八九，好，六七八九，六七八九，我们先六，先六，先六就好。来，六六六，六六六，六六六，哦哦哦哦，六六有了，我们六就好了。六七八九啊！你们不早说哦！六啊！为什么不早说？我、哦、上次叫我不要点七了啊！干，你要阻止我，你们要拉住我！干，真的要一点一个点哎、欸，不能一次上哎、欸！脑冲是没有好结果的。哇、哦、吼吼吼吼！连过的节奏啊！小天师，听你们的准没错啊！我们点成长的加六。感觉今天会有加九的出现了，来鞋子先，不会吧？加七，加七盔甲，我有了，全身加七了，灵感来了，灵感，灵感，我的灵感呢？武器，武器，来，加七，我们再换回防具，来防具，来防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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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防具在哪边？在哪边？在哪边？来加七鞋子，来一个。加七，回到箭筒，加七箭筒有没有？没有没关系，再换防具，加六盔甲，来 go。加，我加七手套、欸，哎，他这个我抓不到节奏、欸，哎，还有真的有节奏吗？好爆，盔甲不能点了，盔甲没了，盔甲已到了尽头，最后一个加九直上，好。
直播在走，加酒要有，各位观众，加酒手套就在今晚。哇！胡言麦，我是谁？不是只有侄子能加酒吗？如果你们觉得这一趴很悬的话，帮我点个赞，点个订阅，谢谢。我们能不能再一个加酒？你们觉得可以吗？来，第二个加酒，9:18的传说 ，Go！ 加酒手套有没有？啊，没有，没有，没关系，我有了。我好久没有感受到这么大的提升，感谢你们的收看，也感谢你们这些前辈们的教导，要帮我点个订阅，点个赞哦，我们下次再会啦，拜拜。